嗓子发痒，痒就咳嗽。鼻子咳嗽的特点就是不是一声一声的，而是一阵儿，强咳的，就一顿咳嗽那种表现。忍得住吗？忍不住。那你怎么忍得住了？咳嗽啊是忍不住了，你就到想咳的时候，你非得咳不中，那就没办法。奇痒的袭击让人琢磨不定，而一痒自己就咳个不停。在被咳嗽折磨的几年里，王先生可没少去医院。到医院一看，说你嗓子痒，那就是咽炎，就是这样看。说给点消炎药，给点利咽润咽的药，吃完，管用不管？还管用，但实际上它还是没解决问题，没有从本质上解决这个问题。吃过药只能控制住当时的症状，但是一遭遇感冒，咳嗽又卷土重来，而且越发严重。这咳嗽不仅是这儿，是整个开始往上涌，有一个涌的感觉。用了以后，这就是喘，这就是气管发炎了，就开始当气管炎治过。治了以后，但是这个一般都用西医看西医，治了以后实际上也现在看起来是没有出根。有的误诊成咽炎，有的误诊成气管炎，它这个跟气管炎不一样，气管炎是炎症引起的，气管炎痰多，这个呢痰不多。它咽炎它也有红肿热痛啊，是吧？慢性咽也有充血啊、咽部，这个没有。那几年呢，看病啊，可这么我折腾的够呛。跟你说，医院去的也不少，治疗方案也不少，检查的也不少，但是呢，最终都解决不了问题。看看这，你看，这是哪次住院的这个情况？这个说起吃药啊，哎呀，这可真不少。你瞧啊，哎呀。刚开始的时候呢，是吃那个什么，吃咳嗽药啊，喝完以后当时好一点，但是过不了多长时间，甚至你就这药啊，我一次能喝1瓶都，喝完以后第二天照样，就是最后喝这个止咳呀、枇杷露啊这一类不管用了都，到那种。